家里有什么不对吗？确实是有点不对劲，太干净了。我明明记得我出门的时候，娃娃是在地上，为什么它现在不见呢？你们都发现了？家里有人。会不会是外婆来了？ 什么？没有人？那是谁来过？妈妈，你看窗帘。外婆。妈，你干嘛呀？我在擦玻璃呀。嗯。你先蒙上，你先骂呀。 孩子们刚刚叫你，你怎么不答应呢？你没看见我在戴着耳机听歌吗？我没看，我没看，我问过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啊啊啊！